我之前有跟大家聊到的那个 AI Google 娘，就是烂机车发不动，为什么还是发不动？我现在已经迟到了，我没有办法骑机车，怎么办？哎呀，对，这就是它要有一个精髓，就是它会有一点快慢这样子，对，要有那个顿点。我就是很喜欢学这些奇奇怪怪的东西，学的超好，全无感情，对，就是要那种毫无感情的那种东西。真的很多人都说我是音效室，技能都点在这种奇怪的地方，所以我当时本来有跟大家讲，就是说我是不是选错物种啊？我不应该选狮子，我应该出一个 V 皮是九官鸟或者是鹦鹉这样子，然后就可以斜杠，有没有？